周生老师，以后我负责每天给您手机充电还不行吗？我只求您手机能二十四小时常开。喂。哎，老师，老师您慢点儿，他手机不是有电吗？那是私人手机，只有家里人才能打。老师。 醒过来难受吗？医生过来了吧？啊，周胜老师，我给他做过检查了，一切正常。他什么时候能醒过来？我指的是。 完全醒过来，目前还没有醒的迹象。哦，当然，这两天我让小陈多注意观察。不是说他手动过吗？难道就不需要做一些其他的检查吗？比如说测心跳之类的。不是说他醒了吗？不好意思，周生先生，我理解你的心情。 咱们认识也不是一天两天了，小陈可能是看错了。对不起啊，周成老师。我出去一下，你们帮我照看一下十一。周成老师，十一小姐她醒了，这回是真的，你快去看看。 张医生。

我想吃点辣的。你现在不能吃辣的，胃受不了。你就沾一勺辣椒酱，我舌头舔一下，就一下。你真的不能吃辣的，听话啊。来，你不吃啊？你不吃，我吃了、啊。 嗯，给我留点。你不是不吃吗？我现在又饿了，不行。你喂我啊。 早这样不就好了吗？嗯，老公做的面最好吃。嗯，知道就好。来，我、嗯、吃青菜。来，都给你。